你知道水葫芦吗？水葫芦就是平时我们说的凤眼莲，是一种在水上生长的植物，高30至50厘米，大一点的能长到1米，被称为水葫芦。倒不是因为它会喷水，而是它的中间长出一个鼓鼓囊囊的部位，像葫芦一样。水葫芦原产于巴西，花期会长出淡紫色的花朵，如同孔雀开屏，勾人魂魄，是一种极好的观赏植物。除此之外，水葫芦还具有净化水源的作用，在适宜的条件下，1万平方米的水葫芦可以1天内吸收掉800人排放的氮、磷元素，还能除去污染水源中铬、铅、汞、钛、银、钴、锶等重金属元素。可以看出，水葫芦对保护环境起到了很大作用。我国就是看中了水葫芦的能力，于是引进来，结果一发不可收拾。水葫芦的适应能力强，不需要泥土，只要有水，就算被污染得很严重的水域，它也能完好的生存。再加上水葫芦的繁殖能力也强，既能有性繁殖，也能无性繁殖。一株水葫芦在50天内生出3000株个体，比母猪还能生，一生千，千再生100万，短时间就可以覆盖整条河流。如今已广泛分布于我国各个水域。虽然说水葫芦开花好看，能净化水源，但是到了泛滥地步的话，就是一种灾难。水葫芦的根系发达，像伞一样撑开遮住水面，阳光无法照到水下，水底的植物不能进行光合作用，难以生长，水体的含氧量也会减少，水生动物又被拦住，无法进行呼吸，要么被饿死，要么被淹死。水葫芦的出现破坏了生态平衡，导致本土生物无法生存。水葫芦也影响着人类，水葫芦多的地方，水质容易变质发臭，不仅容易滋生蚊子，水中也含有多种病菌，增加了传染病的风险。水葫芦占领整个水域的话，会影响水的流动，严重的阻断航道。如今水葫芦已经入侵50多个国家，我国的华南、华北、西南等地区深受其害。水葫芦是国际公认的10大入侵恶性杂草之一，已经被渔民拉进了黑名单，如同过街老鼠，人人喊疼。我国为了治理水葫芦，采取了各种办法，一种是物理方法，通过人工打捞，把水葫芦捞下来，在阳光下晒干，或者直接做成饲料喂给家禽；另一种是化学方法，通过喷洒农药，防止水葫芦蔓延生长。不过我们还是太小看水葫芦了，水葫芦的生长速度超乎我们的现象，只要剩一株，短时间就能长出一大片。人类消灭的速度赶不上水葫芦的繁殖速度。水葫芦在我国豪横了很多年，至今都没有完全治理，但是水葫芦到了柬埔寨却豪横不起来。他们是怎么治理的？柬埔寨人发现水葫芦的枝干还有丰富的纤维，可以代替芦苇，于是他们打捞水葫芦，把多余的叶子去掉，只留下枝干，成捆的抱回家，放在太阳底下晾晒2个星期，晒干后再清洗一遍，最后还要放在木炭上进行消毒。原本绿油油的水葫芦变成了一根根黄藤。根据黄藤的大小，柬埔寨人编织出不同的工艺品，小一点的可以编成杯垫、坐垫等，中等的编织成时尚包包、篮子，大的就可以编成地毯。看看他们编出来的工艺品，和市场上卖的没什么差别，甚至更好看。不仅在本地畅销，还出口到美国、韩国等20多个国家。柬埔寨人靠这些工艺品开始发家致富，单单是一张地毯就有2000多元的利润，可以满足日常支出。为了能赚点生活费，柬埔寨妇女闲暇时都会出去打捞水葫芦，虽然有些辛苦，但是遇到这么多水葫芦，满脸都是360度的微笑。我们把水葫芦当作垃圾，柬埔寨人却当成宝贝，难怪水葫芦在柬埔寨豪横不起来。我们要是也这样做，水葫芦还能泛滥成灾吗？对此你有什么看法？